久久相伴，健康一生。咳嗽变异性哮喘怎么治疗？张威，首都医科大学宣武医院呼吸内科副主任医师，从事呼吸内科临床工作多年，擅长间质性肺疾病、肺炎、上呼吸道感染、胸膜疾病、呼吸系统肿瘤等疾病的诊治。咳嗽变异性哮喘的治疗原则和典型的哮喘是一样的我们也是分为急性期稳定期的这些治疗。一般来说呢，如果是在急性期轻度的那个急症发作呢，我们可以用一些沙丁胺醇，就是贝塔受体激动剂这些呢做一些吸入治疗，通常呢数分钟之内就能缓解。当然了，也可以口服一些贝塔受体的激动剂来缓解症状。对于重症哮喘来说呢，往往吸入的制剂可能效果都不好，可能需要住院进行了全身的皮质激素治疗以及其他相关的紧急的治疗。专家提示，咳嗽变异性哮喘的治疗原则和典型的哮喘是一样的。如果是在急性期轻度的急症发作，可以用沙丁胺醇做吸入治疗，通常数分钟之后就能缓解。对于重症哮喘来说，往往吸入的制剂可能效果都不好，可能需要住院进行了全身的皮质激素治疗以及其他相关的紧急的治疗。